助力泵异响啊，大家听一听啊，很恼人啊。这个声音呢，不管是还是嗡嗡，大家可能有2个误区。第一个，寒冷天气下面刚启动的2、3分钟有这个声音是正常的。还有就是，当我们的车原地不动，左右打方向，也是正常的啊。在维修资料上面说，这是属于这个助力油脉冲引起的啊。除了这2个误区，如果你的车确实实实在在有这个声音，那么还有3个注意事项，先别急着换泵。第一个注意事项肯定是要观察助力油壶里面的油有没有气泡，启动以后里面有浓密的气泡，那么说明助力系统里面进空气了。进空气之后，助力泵肯定是会嗡嗡响、嘶嘶响的哈。那这种气泡呢，一般就是从进油口啊，大家注意这个油壶上出下进，上面这根油管是助力系统里面出油管，出到助力油壶里面，然后下面一个经过中间有一个过滤网，过滤一下到下边进入到助力泵这一端，所以就看这根管子这一头和这一头。那常见的呢，就是这个接头进油管接头里面有一个密封圈，时间长了老化了漏空气，把这个换了就能解决问题。第二个是助力油壶里面的油太脏了，脏了之后增加这个运行阻力啊，助力泵也会异响啊。那个你们拿一个东西啊，把这个油搞出来一点可以看出来的，它没有新的那么清澈，有点黑的，那就是脏了。那么第3个注意事项就是油壶，这是很多人会忽略的。不过现在抖音上面视频都很火，大家都知道啊，这油壶出油管和下面的进油管之间有一个过滤网，过滤网上面被过滤的杂质堵住了，那么它这个油运转也会有阻力，那么这个下面的这个进油管进到助力泵里面啊，它就阻力大，也会导致助力泵啊有异响。其实还有一点啊，就是在老的雅阁7代、7.5代，还有老的奥德赛 RB1啊，说这个助力油壶位置太低了，那确实是他们的这个位置啊，基本上是低于助力泵了。位置太低也会导致助力油壶的油倒流到油壶里面啊，出现这种容易异响的情况。那么我认为这个问题啊，还不是说每个人都会有这种情况出现。你看爱迪生的油壶高不高？它照样会的异响。所以说，你说把它改高一点，有好多车友让我去尝试，我一直没有动过奥德赛这个油壶的高度。那我的那个奥德赛换了泵，原厂油壶维修的泵，就是把助力泵里面的轴承更换了之后，就解决了异响的问题。那说到助力泵维修啊，爱迪生还奥德赛 RB3这个新近年代一点的助力泵啊，无法维修，跟奥德赛 RB1 7.5代、7代的雅阁不一样，包括8代以后的雅阁也是和这个奥德赛 RB3 爱迪生一样的，它那个泵无法维修，只能去换啊。现在很多都流行换改进型的，换什么丰田的助力泵，换了就不响了。你想要通过维修更换里面的轴承，它里面没轴承。老奥德赛 RB1、老的雅阁7代、7.5代，它们里面的助力泵里面是有一个轴承的，那个轴承老化，的响，把它换了也就行了。这个就是他们的原厂翻新，为什么换了之后就没有异响，也就是这个原因。所以这个车啊，虽然都是老轱辘棒子，但是啊，它还是有区别。那这台老的爱迪生呢，也有轻微的的声音啊，包括开起来不明显啊，冷车启动停在原地，虽然不打方向，它也有的声音，比较轻微。那趁它症状比较轻微的时候啊，给它治一治。我准备搞2个项目3个项目，一个进油管的密封圈，然后油壶滤网清洁，然后是助力油的整个更换啊。下期视频就分享这个东西，感谢大家耐心观看啊，8B点关注点赞，下期我们接着看。